记者陈文婵高雄报道，台风还没来，菜价先上涨。高市21日蔬菜价格因担心台风来袭，加上是逢周末假期，民众消费需求量增加，导致成购意愿提升，供货量比前一天减少 2%， 各类蔬菜行情涨多跌少，每公斤均价 29.7 元。比前一日 29.5 元上涨一些。根据农委会批发市场交易行情网显示，高市21日蔬菜供货量近250吨，比前一日供货量255吨，少了5吨多，大约 2%， 总平均价格来到每公斤 29.7 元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货源减少有南瓜、玉米、莴苣菜、芫荽等，供货量增多有花椰菜、丝瓜、角瓜、番茄、牛番茄、莲藕等，价格呈现下跌，根茎、花果类平均价格均下跌，民众可多加采购。叶菜类则上涨 4.2% 最多，平均价格 27.4 元，供货量约82吨，比前一日减少 7%， 以红苋菜上涨 4% 最多，每公斤近35元。供货量减少10%，其次为芫荽，供货量减少20%，每公斤高达148元，价格上涨近26%。紫关农会21日开始抢收蔬菜，供销部主任蒋金三表示，高市受6月中旬、7月初豪雨影响，五成蔬菜受损不严重，重新施肥已能采收，另五成水伤严重的蔬菜复耕。近来一半又遭受雷雨等三度伤害，好不容易长出的嫩芽泡水，原本预期一个月可采收，恐还要重新播种一次，将延后半个月才能采收。蒋金三表示，短期野菜类因部分菜种是逢复耕空窗期，造成货源减少，加上品质良有参差，价格呈现涨跌互见，仍待天气好转，菜价才会恢复稳定。